重心微后坐，脚尖外摆，左手心朝上，右手心朝下，向下有个捋式的动作，然后上部捧。捧的时候，右掌横掌拇指竖起，掌心朝内，左掌竖掌，指尖朝上，掌心朝前。好，转身45度，后坐，捋，两手相合，挤，按。揽雀尾动作要点：捋手上部，弓步前捧，后坐下捋，弓步前挤，后坐收掌，弓步前按。重心后坐，两手以腰为轴，体前平圆，收脚，右前方立掌推出。出步，右手变勾手，弓步按掌。单边动作要点：后脚摆掌，提脚勾手，弓步单边，后坐重心立身，左掌立掌在胸前，不过中线，右手变勾手，扑步前穿，穿成弓步，立掌。左下式动作要点：重心下沉，扑步穿掌，抬脚尖，右手变拳，从腰间向前，左手变拳，拳心朝内翻转，右脚上步呈虚步点地，目视前方。上步七星动作要点：重心前移，虚步超拳，重心慢慢向后侧转换，两手先后向下、向外打开，右掌心朝斜前方，虎口撑圆。退步跨虎动作要点：右脚撤步，虚步分掌。